好，我要特别特别请你讲一件事情，就是这个档案这么多个档案，只有这个档案，我有经过特殊的理由要把它栏位名称做满，当作是我的第一个档案，可以吗？因为所有的档案，所有的档案，它有的是有的栏位是这样子。有的栏位是就是title 跟这些，有的是有的档案 title 加什么屏东这几个县市名称，这样可以了解哦。只有这一个，请注意，110年，只有110年这个档案49-50页，我把它20个县市扣除金门马祖那个外岛，好，把它给做满。那这里面我还要再讲，强调讲一下，桃园县跟桃园市我就不去管它了，知道吗？这里面就是桃园市，103年之前的桃园市跟104年之后的桃园市是不一样的，这样知道我的意思哦？那个范围差别了，范围是有差别的。好，那因为我是觉得我们是初阶，就没必要全部都要让你去熟悉了解，你要先懂初阶，我们才会有进阶嘛。好，所以我只是要请你先知道我所有的档案哦，它的栏，其实这个栏位名称是不一致的，可是没关系，反正我总 total 就这么多县市就对了，所以我一定要有一个档案是完整的。好，那我只是要先告诉你，这个档案等一下会马上就要用到了。而且为什么是110年的第一个档案，而不是用100年，而是用110年？因为哦，有时候我们在收集栏位的时候，我们是以最后面那个年度为基准会比较好。举例来说，我们现在像我们收集那个气体的资料，我们现在会收集 PM2.5 PM10， 请问20年之前可能不太会收集这些数字，这样可以了解哦。所以那个时候就没有这个栏位。好，所以如果你是拿这个资料来当作收集100年的资料来去收集，如果一产生栏位有别的时候，后面新增的栏位你收集不起来。好，这样了解哦。好，先大概知道有这么一回事就好了。好，那刚刚进行了解压缩之后，它就已经不是它就不是一个压缩的档案，所以呢，它变成一个资料夹。那因为你在收集资料的时候，你会发现它有好多张工作表。